今麦继续来看的是伫咧第三线日前有一位二十岁林姓男子，伊家己骑着单行机车，沿着第三线由北往南到山顶的方向来行驶，伫咧313公里处转弯的时阵失去控制来跌倒，机车跌落去跌卡。驾驶即是倒伫咧平面道路，好佳哉经由送医了后，伊并无生命危险。不过，合区中部分局表示，今年一月份到九月份，第三线交通违规已经高达2340件，所以未来将持续来执行着控制第三线交通事故的勤务作为。警方表示，林姓男子家己骑着普通单机上山，伫经过312公里阿伯弯了后无偌久，伫313.4公里处弯道，疑似出气失控自杀，造成林姓男子的肩胛头骨折，后来由救护车送往病院就医，好在这目前并无啥要紧。案件经过警方调查，林姓男子酒测值是零，详细肇事原因由原有台调查厘清。3日11时许，嘉义县消防局获报于中埔乡台山县313.5公里处发生交通事故，立即派遣人车前往，抵达后回报现场为机车车祸，伤者一名男性，年约20岁，意识清楚，而身上多处擦挫伤，现场给予救护处置后，由本局救护车送往圣马尔丁医院。本局提醒行车用路人，骑乘机车应依速限行驶，以避免发生危险。警方立即现场协助，经了解为林姓男子独自骑乘一部机车，途经台山县北往南上山方向行驶至上述路段，弯道骑车失控打滑致摔，造成林男肩膀骨折，后由救护车送往医院就医，所幸目前并无大碍，案经警方调查，林男酒测值为零，详细肇事原因仍有待调查厘清。中埔分局呼吁，本辖山区道路弯道众多，请驾驶朋友务必遵守交通安全规则，避免交通事故发生。刚是画面当中，林姓男子骑机车，打驶过弯道，疑似车速过紧失控出去，瞬间机车喷飞出路面，落入坎坷道路。附近的民众听到异响，纷纷赶向前观察。好在这林姓男子消失在平面道路，联络119以及警方到场协助林姓男子送医，但是机车已经撞毁。中部分局呼吁，山区道路真下，以及弯道真多，请驾驶朋友千万唔通超速跨越消防线，以及其他违规行为，务必遵守交通安全规则，也爱尊重其他用路人的路况安全，避免交通事故危险代志发生。这一新闻就来先，黄路乡彩虹报道。你们知道你们今天来这边要做什么吗？拔菜啊。拔菜没错，但是你知道这边的菜是用什么原理来种植的吗？我们会把厨余倒到那个厨余桶里面，然后呢，那边的黑水虻就是一种昆虫，它会食用这种厨余，然后它死掉之后，它就会来到这个鱼池这边，然后里面的鱼就会把它吃掉，鱼的粪便，它就可以让这个菜有营养，它的菜就可以长起来了。嘉义县的食农教育，培养孩子们健康的饮食习惯。中央厨房由营养师设计菜单，为吃进去的每一口食物做最好的把关。圣食教育，黑水虻把厨余变黄金，食育教室教孩子怎么吃才健康。全民懂吃，从小做起。嘉义，我的家，食农教育，全面家。